二号晚上殡仪馆外的气氛比平时多了紧张感，因为马尼拉云顶世界度假村枪击案后，部分罹难者的遗体被安置在此。就是有三具尸体在这边，有一具在那边。他说两具。四名罹难的台湾人中有一对夫妇，他们的遗体目前安置不同殡仪馆。菲律宾慈济志工将等家属抵达后，尊重其意愿，尽力协助。家属半夜才会到啊，那到的时候他们话也不通，所以可是还有很多手续要办啊，要一些文件上要做的事，所以啊，组长就先帮忙处理这些文件。除了慈济志工之外，台湾驻菲代表处也会陪伴家属办理罹难者后事。大爱新闻雅观克罗仪菲律宾报道。